今天咱们来做一个带馅的面包饼，这也太软了。我今天包的是枣泥馅，特别好吃。我用了400克面粉，3个鸡蛋，40克的白糖，这个放的糖比较多，一定要用这种耐高糖的酵母。我放了5克，然后加上50克的食用油，搅成面絮后加少量的温水揉成一个偏软的面团，醒发2倍大。这个是醒发好的，揉面排气，切成小剂子。我切的这个剂子每个50克左右，擀皮的时候呢，擀成中间厚，边缘薄，放入馅料，每个大概是20克。我今天用的是枣泥馅哈，你也可以换成其他的你喜欢的馅料。包好以后给它按扁了，再醒发15分钟。平底锅用低温提前预热，锅里少喷点油，放入小饼，然后我又放了点黑芝麻，也可以不放的，烙到一面上色，给它翻个面，烙到这样两面都上色以后，往里加没过小饼1/4的清水，再煎个10分钟左右，你看它水分收干了，就可以出锅了，又松又软，香香甜甜的，喜欢你也动手做起来吧。